千，二十世纪最具影响力的中国画家，在浓墨淡彩间开拓现代水墨新境界，缅怀一代艺术巨擘。2015年，两岸中华传统文化暨张大千艺术高层论坛特别选在大千故里四川内江举行，不仅弘扬了中华优秀传统文化，更缔结了内江与台湾两地的不绝情缘。来自两岸上百名知名专家学者，包括前台湾历史博物馆馆长黄光南、诗人郑愁予都应邀出席，共同围绕大千艺术与两岸文化繁荣等主题展开深入讨论与交流。怎么样来诠释张大千的艺术？我相信对两岸交流，他的精神上是一致的，尤其呢，对于一个中华文化里面深度的一个开发。作为华人的这个艺术的最高殿堂的一个代表，他在两岸之间可以说是一个情牵两岸的一个象征。作为张大千的出生地，近年来内江积极打造大千品牌，发展相关文创产业，自诩成为两岸文化交流之都。记者李宗芳、杨奇浩，四川采访报道。